这是河南成立粮油机械在莫桑比克近期刚安装的日产50吨的玉米粉机械，目前已经试机成功，达到客户需求。这是一套2层钢架结构的设备，配套2砂2铁抛光机10组同步带磨粉机，产量高，出粉率达90%以上，玉米粉细度可调。整套设备全程自动化，操作简单，节省了人工成本。抖音。